174页吧。好，那接下来这个解释，敬送讲好了吗？诸对峙于尘等，那所烦恼斗时，那我们 对峙于烦恼，所以呢，交战或者那个对峙的时候，对，反正就是这个大战一样的，对，诸对峙于尘等。尘的就是嗔恚吧，嗔恚等等所有的烦恼，斗时，所以呢，战争一样的，战争的时候，虽身众斗，痛苦为难，对，当然是这个过程当中，肯定会产生很多的苦恼嘛，对，这个就很明显嘛，比如说我们现在，身为一个修行人。但是你休息的过程当中也是，会有遇到很多的麻烦，很多困难嘛，这个叫做一个为难嘛，对，所以呢，诸对峙于尘的所烦恼，斗时，虽生众多痛苦为难，然因七乎身心所受的重苦，对，当时我们就是一定要。轻忽就是一定要忽略了一样的，不要把它看成为很严重，这样的就是一个方法嘛，对不对？这是肯定会差很多了，思想上来讲的话差很多的。比如说我们就是有一点感冒的时候，你就是把它看成为非常严重的话，对你而言就是严重的，对不对？你加大力度。你自己家有天说会觉得很严重的时候，所以对你而言是严重的，这个是我们心造出来的嘛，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思想上有差很多的，所以呢，这里讲的就是虽生众多痛苦为难，然因轻忽身心所受的重苦，对我们自己身心上所受的这样子的苦恼。那就是一定要就把它当做一个，就是没有什么大不了的，这是应该我担当得起吧，对不对？受得了。那心里这样的一个案例的时候，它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对，确实是你的感受，就是还是可以过得下去的。那没有这样的话，我刚才前面讲的就是很困难的。对，我们就是一点点受到一点点挫折的时候，马上就。垮台了吧，对不对？达到了，所以就是这个不行。所以呢，是就是刚才前面讲的，就是应当那个轻忽。你看，轻就是一定要看轻嘛，对，不要看重。受到一点点挫折或者是一个危难的时候，一定要看轻，不要看重，就是这个意思。对，看轻，不要要看轻看重。哦，忽就是疏忽。就像是类似疏忽一样的，疏忽是什么？有点忽视了嘛。比如说，我们不管他怎么样，就是有点忽略掉了。类似这样的对他的看法的话，那你可以过得去了，没什么问题的。那如果一点点的发生一点事情的时候，那你就是这个加油添醋，那觉得非常严重、非常的恐怖的时候，那你自己捏造出来很多的一个大坎，所以过不去的，没办法调伏的。就是这个，这是一个，内心的思想上，思想逻辑来讲的话，应该是它有这样的起作用的。所以呢，为什么中观、龙树及月称他们提到了一切法都是只是名言案例？其实实际上来讲的话，一切法都是名言案例的。就是我们从各方面来去推理推断，透有就是无数的真理。全面性来去观察的时候，确实是中观所提到的这个一切都是只是名言案例的说法，是完全符合事实的。那我们现在还是没有达到这个境界嘛，对不对？
还是不太了解，这样的情况下，你就是不可思议的境界，类似这样子。所以我们脑子里面听到一切法都是无，只是名言而已的话，先一定要了解名是什么，言是什么，而已的方式是如何，原因是什么，这些都是不知道的时候，你只是听到了一个一切法只是名言而已的，但是你想不到它的真理是什么，义理是什么，完全搞不清楚。所以这个又差很多了。那有一点点小小的道理是什么？真理是什么？所以我刚才前面讲的，齐天菩萨教我们说，你日常生活当中，当然是一些的小摩擦，或者是发生了一点点的小事情，就是防不胜防的。原因是什么？我们有了一个具有了有漏的欲嘛，对不对？那世尊就是一开始就抽转法轮的，当时提到过了，有漏皆苦，确实我们这个今生当中，我们没办法远离这个有漏苦恼的本质嘛。那当然是你就是这个生死轮回当中遇到了一些的困难了，那个就是一定要对他的看法是很重要的，看法是什么？你如何去应对，如何去看待它，这是我们一定要就是好好去学习。那齐天今天这个阶段讲的就是说，轻呼两个字来就是表达的。那遇到小小的事情的时候，还有发生一点点小小的事情的时候，我们一定要轻呼。轻呼是什么？轻就是看轻，不要看重，对不对？刚才我们前面也讲的例子一样的，比如说你有点拉肚子啊、发烧了、感冒的时候。那你觉得哇，好严重的，怎么办呢？好可怜的话，马上就影响到你的精神跟，还有影响到你的心情。那身体也不好，影响到心情，心情也不好的时候，那就是病气，就是确实加大力度了，越来越严重。所以呢，这个意思，它的道理就是这样存在的。那所以呢，它这个并不表示说。你不要看重，所以呢，生病的时候忍下来，不要去看医生，不是这个意思，知道吗？当然是身体上出了一个毛病的时候，心里就是对他的看法就是一定要轻忽略，但是你要一定要去适当的方式来去治疗，才可以恢复嘛，这是没有错的。所以刚才我们在这当中所提到的都是道理，就是我们心去看待它的时候如何去看，所以教的就是这个。对，刚才我们前面讲的非常适合的。我们发生了一点事情的时候，一般人的话把它当做一个很恐惧、恐怖，所以这样的来看待的时候，它带来给你一个恐惧的感受，那就你就是非常难、困难的，我就是这个意思。OK，如世间人，对，就像是我们世间人，忽视病气所生之苦，那。应该是我们世界当中来讲的话，也是有些比较灰心丧胆的人，他就是完全忽视了就是病气所伤嘛。这个有啊，打仗的时候就是我们平常讲英雄啊，什么什么英雄，他们冲过去，所以呢，直到纵深的时候还是有就是不以为然，所以没有什么感觉的，那种的他们也就是世间人忽视病气所伤之苦。对，奉由沙顶，名为勇士。你看，我们就是还是这样的，从过去跟敌人打仗的时候，我们就是称之为就是勇士嘛。对，勇士的原因是什么？他就是不怕。对，以前我们就小的时候受教育，就是一不怕苦，二不怕死，就是革命一生嘛，对不对？这是不可以这个场合里面讲，但是我突然蹦出来，所以看到那个时候，小小的时候脑子里面灌进来的这个东西非常坚固的，确实坚固的。虽然我们受过没有什么好的教育了，但是从小就有点听到过了，就是，这个就这个阶段就是突出来的，对。所以呢，这个阶段讲的就是，其实我刚才前面讲世间法角度来看到，就是这个意思：一不怕苦，二不怕死，就是这个是叫做一个世界的英雄嘛，就是类似这样子。
奋游山顶名为勇士，吹灭嗔等烦恼月顶。你看，我们摧毁嗔恚的所有的烦恼，贪嗔痴慢疑等等六根本烦恼、20岁烦恼等等，我们摧毁这些的烦恼的话，正是名副其实的一个勇士。确实，这个是一个雄心壮志者、英雄，可以这么讲。那战胜彼者，实为勇士。你看，跟烦恼交战，如果你胜者，就成为就是一个勇士嘛，真正的勇士。对，所以呢，真正的跟烦恼交战，所以战胜者是谁？所以呢，小乘的话，身为突厥的阿罗汉；大的话，就是一个八地菩萨以上，他们完全彻底摧毁了烦恼，连烦恼种子都没有，把烦恼连根拔起者，这个是真正的一个名副其实的英雄，就是这个。其与仇敌，众位砍伤。那除了这个之外，其他的，那如果敌人就是他自然死了，没有任何人就不被任何人砍伤的一个尸体遗体的话，亦自然死，他就是也是自然死的嘛。杀此仇敌，犹如斩尸。对，如果我们就是这个遗体。还是我们就勇敢去砍啊、刺啊，反正就这样的动作的话，非是勇士，这个根本不是勇士嘛，对不对？被人家杀死，他自然死的一个人，这个尸体我们就是砸也好、打也好，这个不叫是一个勇士嘛，这个不叫勇士了，这个是最就是胆怯的人就应该做出这样事情来，一开始不敢就是跟人家交战。打仗，第二个是被人家杀死的，就是还是去你敢，就是看刺等等出现了，这个是没有胆子的，胆小的人就是这样。好，那接下来广说修苦所生利益，又苦，对，又苦有功德，厌离出较慢，悲悯轮回众。持恶行修善，那这个阶段讲的就是，那我们就是轮回当中有苦，当然是有苦也有功德了，不是没有功德。如果没有功德的话，就是没有出离心的，没有出离心的话就不能修道，不能修道的话就不能脱离轮回，就不能达到究竟涅槃。所以呢，苦也是苦，有苦的也有功德的。对不对？所以，我们是人人都不想受苦受难了。所以呢，我们想尽，所以呢，我们就是不想的情况下，既然有了这样的苦恼的时候，我们想尽办法远离它，这样子我们就是念头出现了。那这样的时候，我们寻找方法，就找到了方法。那这样的实修实践，就可能远离轮回，或者达到究竟涅槃等等都有，就是这个意思。那有功德是什么呢？你看业力，对，业力就是对烦恼业力感，所以烦恼是一个苦恼的痛苦的根源，想要远离它，所以呢，就是这样子心态，感想那个思想就出来了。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是除骄傲，对，那骄傲等，所以。断除骄傲的所有的这样的烦恼，就是这个。那再来，悲悯轮回众，我们当然是轮回，对于轮回当中的众生，所以升起悲悯，对，悲悯轮回当中的众生，就是这个受苦受难者。好，那持恶行修善，当然是我们做坏事的时候。耻就是羞耻，对不对？耻辱吧，对，有点羞耻嘛。羞耻就是有点后悔，觉得好不好意思，就是这应该不应该做的事情。所以呢，要有这样的耻恶。行修善的意思说，喜欢修行善法，
对，就是这样。又有喜苦，对，哦，又修喜苦了。反正就是我们修习喜苦，那修习苦是怎么去苦修习的？是羞耻是极大关键。那我们修习苦恼是一个极大的关键。那有什么意义呢？因为思苦智过患有其功德。那我们就思维苦恼的功德的时候，确实有功德的。那这个是什么功德？刚才我们前面讲的，自身为苦所转。你看，我们就是永远被苦恼所转，或者被苦恼所折磨，等等，这些的情况，我们想起来的时候，由此心生业力。你看，由于这样的因素的情况下，你就是在内心对他产生业力感，对不对？我就是一定要离开这个，这肯定会啊。一般人的话，就是我们平常没有去观察，没有去思维，确实。不应该忽视的就是忽视吧，所以呢，我们就没办法产生业力啊。不然的话，我们就是我举个例子来讲，我们自己居住了一个不友善的一个环境当中，那你就是这个做的时候，这个各方面的条件非常差，但是你觉得这个环境是非常恶劣的，那这样的时候你想不想住吧？对不对？一直想要远离这个环境嘛。这肯定会，人就是一定与生俱来的一个感受就是这样。你不愿意的，你觉得这个复杂、这个不好的时候，你绝对不会愿意的，知道吗？那现在我们呢，既然是永远都是领受痛苦，你也不想做领受痛苦，当然是远离这个苦恼是有的，但是如何去远离苦恼，没有追查，没有去学习，那就不知道了。那所以呢，最不好的就是遵循很神神道道的话，那这个是更不理想啊，对不对？不是事实的情况，所以呢，不是事实的话，绝对不会带来给你一个事实的结果了。对，虚伪的话，它就是带来给你一个虚伪的结果，肯定不会一个不会不是一个真实的结果。这个是刚才我们前面讲的，就是这个。那我们有了一个欲望嘛？第一个是我们的对佛法有信心，第二个是欲望，欲望就是我们如何去远离痛苦啊，远离轮回啊，等等这样的就是愿意的。那运气不好的时候，那就是遇到了奇奇怪怪的这样的神神叨叨的话，那这样的就是你就是跟随他，那就是你走火入魔，就是类似这样。好，那再来这里，轮回众心生悲悯，对，如果我们缘轮回当中的众生产生了悲悯，并且苦乃不善智果，对，当然是这样子，不欲苦果，不欲苦故，羞耻造恶，你看我们造恶业的时候，你有没有羞耻？没有的。几乎都没有了，还是我们就是欢喜吧，对不对？做坏事、做恶事，还是最后就欢喜。所以呢，积累到的这个恶业是让它更坚固的。前面造恶业，后面就随喜造恶业。所以呢，你这个积累到的这个，所以呢，恶业是保存得非常坚固的，类似这样子。所以，这个一般人的想法习惯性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是不是我们就是往内去看看、观察，才能够了解了？对。那不欲痛苦，当然是我们谁都不想要痛苦嘛。当然是欲求安乐，每一个人都想要得到快乐、安乐。又见安乐乃善之果，对，于修善法心生。心生欢喜，那你看，善果是什么？善果就是它一定有那个善的因，恶果一定有恶因嘛。那所以呢，你不想
领受痛苦的话，不要造恶业。原因什么呢？恶业本身是产生痛苦的因素，善就是产生善果的一个因素。那这样的情况下，你想要善果的话，一定要修善，才可以得到的。不想痛苦的话，不要去造恶业，这合理嘛？对不对？你想想看，这不是根本不是一个神神道道的话，这个是一个完全合理的话，对不对？你看，我们就像是农田，以前靠天吃饭的人的话，那如果你想要吃玉米的话，那我们种玉米种子吧，对不对？那想要吃辣椒的话，种了一个辣椒种子；那你吃想要吃就白菜的话，你再种了一个白菜种子，才可以得到啊，对不对？那虽然我非常想要吃玉米，但是我不想种玉米种子。这个话就是一个人的思想上来讲的话，就是有点矛盾嘛，对不对？这个矛盾我们就很明显知道，原因是什么呢？这是我们习惯的，这没有那么维系的逻辑，这个非常的浅薄的一个逻辑，所以每一个人都感受到了。那深入一点，那你想要就是善果的话，快乐的话，一定要累积善法；你不想痛苦的话，一定要尽量断除苦因恶业。这样的时候，那有点点不一样的感觉，知道吧？啊，所以呢，这两个是同一模一样的逻辑，只有是一个先入浅出的差别而已。除了这个之外，精髓的逻辑，正确的，所有的结果都是依靠着因缘而产生者。那这样的话，善报也是依靠着善而产生的，恶报也是依靠着恶而产生的。所以，这个我们平常讲善有善报，恶有恶报，这个是完全合理的，有条有理的，对不对？那自己日常生活当中，你有造恶业比较多，或者累积善法比较多，就是一定要时时刻刻警惕自己，提高警觉。那应该是造恶业比较多，很多人就是认为就是这样子了。所以我这样子看，我这个是以我个人的看法了，但是不一定正确的。比如说，我们对我们社会人的看法，很多人就是身为一个佛教徒，就是不太重视现世烦恼，纵容现世烦恼，但是比较重视外表上的一些的，比如说穿着啊、打扮啊，或者是，所以我是身为一个修行人的时候，应该是跟社会的人不一样的，穿什么样的衣服，或者是我要带着什么样的念珠啊，所以，脖子上戴了一个红线啊，什么什么等等，手上又拿着一个转经轮啊，你觉得这个是一个修行人，对不对？这个也是不能否定说不对的，这个也是对的，没有什么错的，反正就是自由嘛，对不对？个人就是做什么都各有个人权利。啊，没有什么的，但是最主要就是，你看休息的时候，我们就重视什么，吃什么，啊，吃的是什么，什么什么很在意的，啊，我们佛教徒应该是这样，不行那样不行，反正就很重视。你看，这个是人人都有这样概念嘛，对不对？那你可以批评别人的时候，你没有注意的，我们绝对不可以生人家气。我们是佛教徒，有没有这种？几乎都没有了。所以这个非常严重的。我常常跟大家讲的就是流云行事，是流云行事，就是这个没有学以致用的。佛法本身是一个调整自己内心的一个方便法，改善的方法，对不对？不是说他吃什么穿什么，这个不重要的，对不对？反正就是穿吃的穿的，就是我们一生下来。没有，就是具身的天披着衣服过来吧，对不对？每个人都一样，赤裸裸生下来的。那之后就是穿什么衣服，什么什么的重视，这个根本不是学习修行上面的重点，不在于这个上面嘛，对不对？
那你看，我们就是说，那这样的话，我们现在学佛者各种各样的教派，又戴了不同的颜色的帽子，那穿了奇奇怪怪的这个不同的，就是袈裟啊，所有等等这个说，这个是一个熟染跟出家之间的一个差别的。对，每一个人知道，一看到哦，他不是一个熟人，他是出家，对不对？只是这样而已啊。那我们熟人的话，不需要就是魔法这些的吧，对不对？那所以该重视的重视，不应该重视的，所以呢，重视是不对的。刚才前面讲的，这个是我们刚才哦，如前所说的，你想要善果的话。我们尽量去累积善法，才可能得到善果。你不想领受痛苦的话，从今生之后，现在之后的后续，自己的后续，你不想让他受苦受难的话，那一定要就是，多多去累积善法，尽自己力所能及去修善法，才可以得到快乐幸福，这是肯定的。佛菩萨不会骗我们的。对不对？骗众生干嘛？对啊，他们完全没有自私的心，没有理由说骗我们。骗众生者一定有自私的心嘛，对不对？他骗众生，自己得到什么利益？隐藏着自己的个人的利益，才做出这样的行为举止来。那根本没有这个自私自利心的人，绝对不会欺骗众生的，对不对？那所以这个是我们经得起考验。之前我跟你们讲过，21世纪当中，这么多的宗教的宗教的哲学理论，还有这科学，确实这个实际上就是能和科技并驾齐驱的，就是只有佛教的概念和逻辑，其他都没办法的，站不住脚的。所以那个就是差别，就是世尊涅达到究竟涅槃之后。他完全从未绕到入道之前到现在，佛弟之间的他所有的经历都是，把所有的经历都是告诉我们的，语重心长的告诉我们的。佛想要的就是让所有的众生就离苦得乐，他一直想要就是这个，怀抱着大悲心嘛，对不对？所有的众生被他的大悲心所摄。所以呢，他永远都是想要帮助一切众生。他亲自讲的众生，对，非以水洗众生罪，就类似这样的。那再来就是非以水洗众生罪，那非以手处众生苦，类似这种，这个是佛他自己亲自讲的嘛。我们用谁来没办法洗掉众生的业障呢？没办法，就是用我的手来消除众生的苦恼。唯一的方法就是我教导，所以我宣说了这么多的法门。你们一定要按照这个里面所说的去学习、实修、博学多闻，了解的内容、反复的思维。对，那这样的，你们也是就像跟我一样的达到这样的境界，肯定会不容置疑的。他说的就是。一切众生具有如来藏，他就是鼓励我们嘛。你们不要以为我现在就是不行了，所以那个时候我常常跟大家讲，现在我不行了，这个是话是不好的，不要去想了，对不对？这是歧视自己了。你为什么不行呢？你有心嘛，你有人类的智慧啊，你也是子母那个父母的子女啊。你为什么人家会，你为什么不会呢？那你说我现在年纪大了，什么事？这个是找借口而已。对，古代人也告诉我们：活到老，学到老，学无止境，精益求精，这是他们的智慧的结晶。确实如此。如果你今生老了，那只有今生吗？不是吗？快不行，到快不行的时候。还是只有一口气，还是继续去学。这样的话，你累积到很多的善法，累积到很多的种子习气，善的种子习气。下一辈子，对
对下一辈子生生世世来讲的话，这个善的种子跟习气对你永远都是帮助的。我就是另外一个故事、历史跟你们讲。当然是种子跟习气的力量很强，这个是无形的力量很强，这个是另外一个故事，我跟你们讲。那以前就是世亲，他在山东里面宣说了那个居士论的时候，那所以山东门口那里有就是一个鸽子窝，鸽子窝，那鸽子窝里面有蛋嘛，所以呢母鸽就是一直窝蛋，那个照顾蛋呢，那就是中午的时候它就飞出去了，找食。那个时刻，后来就是一段时间，生了一个小孩。这个小孩是出家嘛？那就老师教他，就是背下来背书的时候，教他那个居舍里背起来的时候，他就一开口就全部都背，一天就是好几章就是背下来的，完全是滔滔不绝，非常的顺利，很快他好奇了。某些的地方一整天背还是背不下来的，那所以呢，有具有神通广大的一个仙人带他去那里，就问他说：“为什么他有这样的一个征兆？”他就是马上告诉他说：“哦，原来是他前世跟居舍论就是的有就是很深厚的一个习气跟种子存在的。”那后来就他讲讲讲，后来就说，哎，这个是世亲山东里面，所以呢送那个居舍里的当下，上面的鸽子的转世活佛了，鸽子的活佛，转世灵童，知道吧？那你看中午他就是去找屎的时候，这个中间阶段的他没有听到，所以呢这个是今生背下来很困难的。他当下你听到的那个耳朵里面听到就是。当时就是听说成慧嘛，所以安放了就很多的种子习气。这个下一辈子你生我一个人的时候，哎，一看到居舍里很熟悉了。所以平常我们讲有习气种子，对，确实有，就是差很多了。那以我们个人经历来讲的话，也是差很多的。你看之前以前就是看的一些的书，我们根本看不懂。那中间放的没有看，或者听了有关于这些的逻辑概念、真的等等的，听了很多，哎，以后再去，但是回顾一下吧，看一下，啊，简单的，这个中间根本没有学习，根本没有看，为什么突然就这么简单？好，所以这个就是第一方面，就是你的以前安放的种子跟习气。加在后面的就是一些的善的一个力量结合起来的时候，所以呢就是容易了解，对，就是这个，所以呢我们就是学习是不要以为我已经现在什么什么的，这个是找借口是只是吃亏嘛，对，没有很大的利益，就是这个，好。那是羞耻时极大的关键，因四苦智过患由七功德，自身为苦所转，由此心，哎，这个讲好了吗？OK，能除傲慢，对，能除傲慢骄傲，见他为苦所转，欲他离苦，与轮回众生产生了悲悯，并见人不善。治国，这个应该讲好了，不欲苦故，对，羞耻造恶，不欲痛苦，欲求安乐，又见安乐人善之果，于修善法习，心生欢喜。那如果我们善法善的话，修行善法善的话，在内心产生了欢喜，就是这个意思。欢喜才有精神，才有就是力量嘛。对，不欢喜的话。那就精神就提不起来的。
对，不欢喜的话就是，那另外一个地方就是学习，就是，比如说我，不是说我很多人啊，也许有些人有可能有这样子，比如说学习就是，实修也好，学习也好，这个不是为了讨好某某人而去学习的，这个是非常糟糕的事情。比如说我们在台湾有很多的团体中心，那。哪里都去公修啊，什么什么的，这些都是为了众生，为了自己的利益而去实修嘛，不是说为了讨好任何人而去修行。那有，如果有这样的话，这个是真的不好的，对不对？学习也是如此的，啊，就是这样。好，那接下来不宜称会具后者，至原因。那我们就是不应该称讳的具备或者原因是什么？这个是下面讲的。比如说，有些人这么认为的，空格里面，彼加害我，故应勤惩。比如说，有人说我当然生他的气啊，他由他来加害我啊，这么一个认为，这个是一般人的社会里面的大部分人的想法，就这个嘛，对不对？我气死了 对不对？为什么呢？由他来，什么什么讲了很多，这个是我几天不说，这个是完全对症下药的，他就是一针见血，一针灸要害吧，对不对？所以这里讲说，你看有些人或曰，有些人这么说的，彼加害我，故应其惩，当然是我生他的气啊，因为由他来害我啊，类似这样的想法。那他是如何回答的？几天告诉我们，他说：“不成胆病的痛苦大根源，为何成有情？”那他说的就是，如果我们生了一个胆病嘛，对不对？生胆病的时候，你病疾病的根源是什么？当然是你。身心上就是折磨的、痛苦的，这样的根源是什么？胆病嘛，对不对？有胆病，所以才就是你，是身体不高不舒服啊，对不对？产生痛苦啊。那这样的你，如果按照你的逻辑来讲的话，你应该是生胆气就可以啊，对不对？因为由他来害我啊，你看逻辑就是这个，对不对？由他来害我。刚才我们前面有人说，因为理所当然，我去气他，为什么由他来加害我？那你胆病的时候，你就是不是恨病啊，这个胆啊，原因是什么？有胆病才来，就是你受苦啊，对不对？这个是一个现实的一个那个针对，确实实际的逻辑嘛。你看，这个是他另外一个他的想法。所以呢，不对的地方，那就是几天之间就是破你的不正确的看法，对不对？那如果我们实际的情况来看的话，也是我们思想这样的思想，阴阳谎言的态度来去思想。比如说，哎，由他来害我，说我理所当然生他的气。那你生他的气，你去生他的气，恨他，那你得到了什么？那我们想一想。对不对？什么都没有，都是一个亏的，对不对？那么这样的话，这两个选择的话，那我原谅、包容就好了。这个是对我来讲帮助更大的。你气他，所以你就是造成自己的身心不安。第二个就是，也许严重的话，就是造成跟人家就是打起来，吵起来。那最后的结果，也许就是。自己命就保不住了，对不对？如果你赢了，对不对？他，你就是杀死他，那你就是忠于你的身陷囹圄，你的路线就是只有这个都是一个嗔恚的结果。你想想看，那这个不是一个佛法上的，我刚才讲的，这些都是世界法上来讲的。你自己得到了什么？我们一般人是很。
之前我们讲说社会世间一般人都很笨的，这样讲的话，每个人都站出来骂骂，你看，这个乱七八糟的，对不对？说这种的话，怎么可能？我们社会的人就是，其实很笨的，对不对？对吧？连这个都没办法辨别出来的，对自己有好处的，对自己有害的，这两个也没办法明辨不了的话，这个叫做一个笨啊，不然的话是笨是什么意思？就是这个。好，那不成胆病等，你看，就是这个道理讲的，原因是什么？他后面讲的，痛苦大根源。你当下的身体所折磨的、痛苦所折磨的，这个主要的大的来源就是一个胆病呀。那你应该是对党生气啊，生对打的那个打的党的气啊，就是这样子对的，因为由他来害你啊。对，就是这个意思。为何称有情？那就是。你应该是说，生病的时候，一定要就是生这个疾病气才对了。那相反，我们就是一直生人家气吧，对不对？所以呢，这里为何称有情？你为什么生众生的气呢？就是这个意思。好，次不合理，所以这个次不合理。那不合理的地方在哪里呢？这个不合理是什么不合理呢？由他来害我，所以呢，我理所当然气他，所以这个是不合理的。道理是刚才前面讲的嘛，就是一模一样，这不合理。原因是什么呢？胆的疾病扰乱身自身，你看，胆等疾病，所有的疾病都是扰乱你的身体，立身不调。对，它就是完全就是不调和，让你的身体就不舒服的，立身不调，鼻乃痛苦之大根源，所以所有的疾病都是你的身体不舒服的大根源嘛，是大根源。与鼻不成，你看，你对它不成的，对不对？为何凡尘有其众生？你为什么还是相反的？就是。对于有情众生生气呢，就是这个。好，那再来或冤，又是又回答，刚才前面那个提出来，这个就是假设，他又回答说什么呢？他说，党的病有因缘所舍，无有自主，故不宜成。他回答说：“这个是很简单嘛，对不对？哎呦，疾病啊，所有的疾病都是他们因缘具足，就是让我们不舒服，生病而已啊。他们也就是党的所有的疾病，他们没有什么自由啊、自足啊，他们也就是让你受苦受难的，没有什么自足的，没有什么权利的啊，类似这样的回答的。所以呢，不应该对他那个生气了。那这样的话。”启天怎么回答？看啊，他说：“彼间缘所舍，如人不遇病，对。哦，然病难生起，如是虽不遇，常立烦恼现。对，那他一模一样，他说什么呢？疾病也是他们所有很多的因缘具足，使你不舒服。当然是人人不想要病嘛，但是你因缘具足的时候让你生病，这个是你说的，然必人生气，就会产生的生病嘛，那一模一样的，有其众生也是，你看如是虽不遇，谁众生没有任何众生想要产生就是这样的烦恼啊，但是由于烦恼因素具足的时候，就是所以呢。强烈烦恼现象，所以呢，强烈的烦恼现象，众生也不由自主啊，对不对？
终身烦恼习气让你不舒服啊，所以呢，你就是应该是生谁的气啊？烦恼的气才对。原因什么？主要的指挥的人就是烦恼，一模一样的，对不对？你看一个回答上，直接就是针对他，破除他的不正确的看法。那这个是我们假设说，人家说，这个是都是我们就是这样的。我们一般人，大部分一般人的话就是这样嘛，对不对？因为他由他来惹我生气啊，哎，由他来吓害我啊，由他来批评我啊，我理所当然生他的气啊，就是这个世界人，对不对？那一个是正确的角度来破除他的不正确的看法的时候，他就是找各种各样的理由。他刚才前面讲的就是，你看疾病也是他没有什么自由啊、自主啊。疾病就是他因缘具足，所以呢，让你的身心上产生疾病啊，没办法，他没有自由，对不对？就是这样。那所以呢，在这个几天我说主要的直接回答的就是如是不欲，对，谁都不欲，不愿意，就是惹你生气，惹你麻烦，但是他内心当中。因缘具足的时候，强力的现起烦恼，烦恼现起的时候，烦恼让他就是惹你生气啊，不舒服等等。那我们应该生气的对境就是烦恼，不是忧其众生，就是这个意思。好，亦不宜称补陀伽罗，那补陀伽罗就是具有生命者。有那个有感情者嘛，对，那我们不应该就是那个有其不特切罗产生成慧，平等具后不特切罗，皆由烦恼因数所舍。你看不特切罗这也不能惯啊，他们也是控制不了自己的情绪，对不对？由烦恼所使，就是由烦恼来，就是让他去做这样的事情，无自足故。你看，无自足故，不特切罗也是他没有自主的权利的。对，那比喻，如人不欲病，那所有任何人都不想要病，然由缘具，那因缘具足了之后，疾病然会生起，就病因就是具足的话，病就是出现了，病就是结果嘛，对不对？所以呢，病就产生了。如是不特切罗不欲成，那所有一模一样的，不任何不特切罗都不想要成慧了，一成慧就自己不舒服，自己知道，所以谁愿意成慧呢？不成，然有不悦等因，强力烦恼有限，那所以呢，情绪上有就是不愿意的、不悦的这种的 情绪，有的时候慢慢就是。形成了，让就是产生了形产产生了，烦恼强烈的现象，就是这个意思。因此之故呢，若七成，对，若七成，如果要生气的话，因成烦恼，不因成不特切罗。你看，那如果应该是你生气的话，对烦恼生气才对呀。对不对？主要的那个指挥的人就是罪魁祸首，就是一个烦恼嘛，不是那个不特切罗。不特切罗他自己没有什么自主的权利嘛，就是这个由烦恼来控制，所以呢，所有的罪魁祸首就是烦恼。所以我们应当生气，如果你想要这么爱生气的话，对烦恼生气就对了，就是这个意思。好，那又来了。他在那，接下来讲说，他欲害我，他欲害我故，与烦恼不同。那你看，终生想要危害我，对不对？烦恼根本不想，就是害我啊。所以呢，我就是应当
对众生生气，就是这个意思。那再来就是，又齐天菩萨破除他的看法，心生不思成，众生自然成。你看，第一个是说，心它本身来讲的话，它虽然是根本不是思维，就是我要对他生气，烦恼根本心也不是不想，就是本身是不想，就是我想对他生气，没有想。众生自然成，那众生就是在内心自然产生的这样的一个智那个。嗔恚，我将来就是自然产生的烦恼了。那再来，虽未思将生，那心当然是没有想到将来产生这样的苦果，出来没有想，但是前面有嗔，犹如是神。当然是有前面有嗔恚为先行，当然就引申出来痛苦嘛，就是这个。好，那解释的话，心虽不思嗔，犹因生。哦，这个就是这样子。心虽然不思为嗔恚依靠，由因而生，没有想。然，因，从因的角度来看的话，因聚合，以致这个导致产生自然起尘，就产生了嗔恚，是嗔恚是就产生了。虽未思维，将产生烦恼，然成犹如是身，就是这个，皆无自主。那无自主是都是一样的，都是无自主的。后前半颂结为不特切罗，那前面的心虽不思成，有那个心虽不思成，众生自然成，这两个是一个众生。对，后面两句是心，对，虽未思将生，成犹如是身，这个是一个心。后半节作为烦恼之源，对。那比如说，我们怎么去解释呢？众生虽然心里没有想到，就是我产生嗔恚了，那所以呢，产生嗔恚的因缘和合具足的时候，这个导致就是产生那个产生的嗔恚，就是自然就出现了。那后半两句子的意思是什么呢？对，比如说，烦恼虽然没有想到让众生产生痛苦，但是有了烦恼现行，就导致众生。让众生痛苦，就是这个意思。哦，解释就是大概就是这样。OK，那再来，一切过失皆由缘生，故无自主。那反正就是顶多总的来讲的话，几天我在这里讲的，凡所有过失，所有的烦恼的过失。所有烦恼过失，就是所有过失的，就意思就是这个意思。凡是所有的烦恼的过失，即种种的罪恶，比肩缘生缘缘所生。所有烦恼的过坏，种种的恶，都是一个依靠因缘而产生者，就是这个意思。无有自主者，你看，所以依靠因缘而产生者，叫做。无自主，没有自主的，原因是什么？你产生依赖其他的因素嘛？你自己没办法自己生啊，所以呢，你哪有自主的权利呢？就是这个意思。
凡所有过失，即种种罪恶，比肩缘生所，哦，这个都是一个依靠因缘所生，无有自主者，都是一个没有自主的人，自主的法，就是这个意思。觉凡所有烦恼过失，即其所生种种恶罪恶，比肩由因缘力所生。你看，因缘导致力量就会产生的。无有能自主者，谁能自主呢？没有了。天下所有的万物都是没有自主的，都是依赖其他的因素，就是这个。无有能自主者，是故，好，如不宜称谁向下流，呵呵，不应该人家生气就是最，就像是谁下流，对不对？还顺畅啊，谁下流的时候顺畅啊，对不对？我们一般人就是这样的，动不动就恼羞成怒啊，很容易生气啊，非常喜欢生气吧，对不对？那生完气之后，自己不舒服，自己也感受到了，但是忍不住了，就是这个习惯了。从小就是养成这样的习惯，只是我们也没有去看，这是不好的。所以我们平时讲的，小的时候不检点自己行为，那大时候改过向善还困难，就是确实这样的。所以你习惯太久了，所以呢，一下子没办法去改变的。所以呢，生人家的气啊，现世烦恼就是这样，就像是水下流一样的，很顺畅。好，是为平等原因，当遮成慧。所以呢，我们一定要好好去思维这种的原因。应当我们遮止嗔恚，对，遮止嗔恚。这不是说我们制止他人，遮止他人的嗔恚，我们一定要必须要遮止自己的嗔恚，对不对？遮止他人的嗔恚是不可能的，我们没有这种能力嘛。你如何去遮止他人的嗔恚啊？没办法的。你能遮止自己的嗔恚的话，等同于遮止一切的嗔恚。没有问题的，这个就是这个。我们平常就是口头上讲，断除一切的烦恼，远离一切的苦恼，断除一切的所知障等等这样的说法，这个就是一个代表性了。你想想看，断除一切障碍者，就像是一个佛，释迦牟尼佛断除一切障碍，这个所。他真正的所断的障碍是什么？自己当终身的当下拥有的这些的所知障跟烦恼障，彻底改变自己的思绪，彻底改变自己的情绪，说完全是彻底断除、远离一切的障碍的时候，他远离自己拥有的这种障碍的时候，等同于远离一切的障碍。一定要这样的了解嘛，不然的话你怎么去了解，对不对？释迦牟尼佛断除一切的障碍的时候，所以天下所有有其众生拥有的一切障碍的话，那我们的障碍还存在啊。释迦牟尼佛已经断除一切障碍，还是我们众生轮回当中的众生的烦恼过患都是还存在啊？哎，这个是一个虚话嘛，不是一个真实的。对，他的意思就是这个意思。比如说，我们断除一切的烦恼的意思说，你自己修行，彻底断除自己拥有的烦恼的话，等同于断除一切烦恼一样的。原因是什么？你彻底断除自己拥有的烦恼的时候，任何烦恼没办法扰乱你，任何的烦恼没办法干涉你，就是我们已经就是胜了，对不对？就是这个意思。不要说就是断除一切烦恼的时候，哎呦，天下有多少的烦恼，对不对？
一个终身的心相续当中有多少的烦恼？还好没有形状，没有颜色，无形的嘛。那如果有形的话，那就太好看了吧，对不对？很有趣的，每个人内心拥有的烦恼就是，就像设法的话，那就惨了，对不对？确实，那个三千大千世界，就是还是无法容纳的，一个人相续当中的烦恼这么多的，对，就是这样。所以它是无形心事嘛，所以呢。没有重期的那种的，就是一个色体，没有这种的，所以感觉不到了。只是我们灵受者自己感觉到，他人看不到的，所以可以假装嘛。对，就是这样。OK，那接下来，彼智云因缘非自主，OK，众缘聚合时。很多的因缘就是具足的、和合的、聚合的时候，亦为四力身，虽然没有想到守身他、差身他，对，力身，守身亦为思，对，那我一定要产生的这样的结果，根本不需要思维的，我有彼而生，对。那结果也是不会想说，哎，有这个因缘，才能我生出来的，果也不会想，不需要想。但是，因缘具足就会产生结果了，就是这个意思。因此之故，烦恼得生苦，众缘于聚合时，那烦恼的因素，它就是。具足的时候，彼得亦我亦为思维我将立身痛苦，那烦恼也不会，就是我就是将来产生众生的痛苦，烦恼会不会想？不会啊，烦恼根本不会想，烦恼也没有想了。对，所生痛苦，那我们现在领受到的所有的痛苦也是没不会想说，哎，我也有了这样的因缘具足，才能我所生的。完全不会想的，所生痛苦，亦为思想，我乃有彼而生，对，没有，其实痛苦也是不会想的。因此之故呢，不应以他欲害我为由而生成恨。你看，所以呢，顶多来讲的话，我们不要以为由他来害我的理由来，你恨他，这个是不对的。对不对？那几天菩萨也是修安忍，所以 告诉我们说不要生气，不要现世嗔恚。就是确实，他不仅仅是讲一点点而已，他有全面性来告诉我们。你看，生气有什么好坏处？修安忍有什么长处？这都是全面性来告诉我们。平常我们一般人的思想当中的这个错误的概念，你不知道，有了这样的思想危害我，你不知道，所以呢，我们。完全不知道，所以我们常常就是由于自己的思想不正确的思想来危害，永远都是一直危害自己，就是这样。所以呢，他今天我们教导的这个在这当中的一些的概念逻辑来思维的时候，确实我们曾经拥有过了，对不对？每个人都想这样子，如此这样的想，所以呢，一直到就是现在为止，我们一直危害自己，对。我们还是不知道啊，有的时候情绪不好啊，非常的闷，不快乐，开心不起来，为什么？想不起来的。如果你学到这种的概念逻辑的时候，你就是完全容易了解了。
过去不曾受这种的如此的教育的话，你根本不知道，永远都是盲目的，对不对？平常我们世间人的话，哪有找到这样的道理逻辑呢？肯定不会的，对不对？那总的来讲的话，每一个众生想要领受痛苦，哦，领受快乐嘛，对不对？想要领受痛苦，则菩萨吧，对不对？每一个众生想要就是领受快乐，不想要痛苦的。但是我们如何去不让自己受苦受难？想不起来的，方法是想不起来的。我们自己想到的这个方法都是一个错误的方法，所以呢，更加的危害自己。所以众生就是可怜的地方，就是这个嘛。那所以这么殊胜的一个教育。还是这个是里面有，就是这个这么精准的一些的逻辑概念，对，这是我们应当要争取对这个知识吧。好，那接下来这里，破圣性能知足升起外相。那现在这个阶段，就是他破除了，数论派，外道数论派承许了圣性，圣性，对，圣性能自主升起外相，他就是圣性，就是，这是我应该是我跟大家讲过了，道教他们说那个老子所讲的道。道跟那个圣性是比较像的，真的很多地方就相似的。那数论派承许的这个圣性是什么样的圣性？先我跟你们讲一下，再来你们就是比较容易。但是我们不需要那么详细的解释，原因是什么呢？这是我年轻的时候学了适量论，学适量论的时候，第一品一段时间有。详细的讲就是社论派的主张圣性。那贾超杰写写笔记写写写，下面说，那我到此为止，不详细的写，我害怕。所以，对于很多众生的相续播下了恶的种子，所以呢，我就不讲。所以这个也有，就是比如说我们从无始以来到现在为止。我们习惯过很多的外道的论述，什么都有。我们相续当中，今生来讲的什么种子都有了。那如果我们数论派的主张讲太详细的话，也许你种子苏醒的话，你觉得很有趣的，那你也许就是被他吸走了，以后就变成外道徒了，对不对？肯定会啊，这个是我们人就是跟随习惯、跟随自己的兴趣嘛，对不对？啊，这是好可怕的。比如说举例来讲，你明明知道这个自己信仰的这个很多地方，现代尤其是现代的话，很多的宗教信仰者自己就知道看错、看破了，自己所主张的这个神跟他所讲的都是不合乎逻辑，每个都还是就是改不过来的。这个习气确实很多，对不对？那我们佛教的教育就是经得起考验了，非常好的。对，释迦牟尼佛亲自讲的，对，他讲的就是啊，当上观我于，观就是观察的观，当上观我于，我的语言，我所讲的这个，你们就是由你们来观察。可以经得起考验，当上观我语，如念结某经，心受非为境。这是释迦牟尼世尊他亲自讲的嘛？世尊告诉我们弟子们说，你们一定要想尽一切办法，任何的方式来观察我所说的话的内容。观察的方式也是，所以呢，他就是当上观我语。如念结某经，你看，我们买卖环境的时候，一定要结梢，
膜才可以知道你就是黄金没有污垢的，那这样的话你安心就收下来。你这样理解的话，你就相信我，跟随我，猜就是你就比较有安全、有保障嘛，对不对？吸收非为净，你看，如量结魔经吸收，才可以心里接受，跟随我、学习我，猜对。哎，应该是你当得起我的学生了，你有这样的态度，非为净。你不要以为说哇，他是导师释迦牟尼佛，我理所当然听他的话，他所说的话都是我说什么，我就是承认什么。这样的人跟随我的话，你就是不大适合的，我的学生，对不对？这个话是非常有意义的。确实之前也讲过了，现在这个世界上有多少的教主，多少的神？每个自己学习的神也好，教主要说宣说的这个就是论点，当中有如此的这样的说法没有的，完全没有，确实没有，谁都不敢讲嘛，反正就是谁都不敢讲，只是讲就是你们相信我，不要背叛我，背叛我的话，你就是罪行，你下一辈子堕落地狱，这是完全是没有独裁者的这种想法嘛，对不对？根本不是一个 所以真正的一个，平常我们讲经得起考验的意思是什么？他事实的情况我告诉你，所以这个叫做一个经得起考验。你不管是如何去观察，你找不出任何的问题来。原因是什么？我讲的就是事实的情况，这个意思存在。那为什么由于这样的方式来告诉大家说，你们不要相信神神叨叨的？不要相信遵循这样的神秘的、不利的，这是源于什么？佛法本身的它的系统上面根本没有这个神神叨叨的话，都是如此。今天我们所授课的那个一模一样的，它透有无数的真理来告诉我们。确实，他们是讲得非常精辟。哦，就是这个，所以呢。他们所程序的生性是什么样子的？我简单的告诉你们，说论派承认了生性是一个，它是一个色法，它在哪里？它在空中，当然是我们地球也空中啊，我们也空中嘛，反正就是这样讲，他们就是在空中，相对我们来讲应该是空中另外一个地方了，对不对？那所以我们一般人仿佛轮回当中的众生，他们也承认轮回。歪道说论派信仰者，他们也承认了轮回。那他们说什么呢？那我们现在轮回当中受苦受难，都是由他来惩罚的，对不对？生下来就是给你的。那这个非常稳重、严重的。你们看得出严重吗？你看我们现在今生当中，你领受的痛苦都是由一个。开创者来惩罚，或者是他给你的话，那你不管是怎么样，你就无法自己没办法改变的。原因是什么？这个问题是另外一个人操控者来驾驭你的、加害你的，你就没办法改变自己嘛。他想招什么的招什么，你所有的权利都在他的手上，不在于我们自己心里。那这样的话，你就没办法改善的。这个一个问题，那所以这个就是跟我之前跟大家分享过了，外道那个道教，老子讲的道也是一模一样的，类似这样的，虽然这两个是名字不一样的，道就是道而已，他也就是勉强取了一个名字叫道。说论派讲了一个圣性，圣性就是他在空中设法。OK。那道教所有的道就是，他也是天下所有的万物的开创者，依靠他而来的，一模一样的道理。你看，那道是永远不会变化的，它是一个常法性的。常法性能产生万物的能力者，哎，这算奇怪的逻辑，对不对？常法不可能有这样的起作用的，常法。他自己本身是
不是依靠因缘而产生，所以呢，自己没办法产生结果的能力的，逻辑就是这个，对不对？所以呢，说论派说程序的色法就是生系，就是一个它本身是一个体性，是一个色法，它在空中。那你的快乐也好，你的痛苦都是由它来设想的。那你不想忍受痛苦的话，你想尽一切办法，一定要看到它，才可以你就远离痛苦的。那如何去我们看到能看到它呢？叫做修禅。你达到了天眼通的时候，就可以看到这个圣性。那你达到了天眼通的时候，看到这个圣性的时候，那圣性是什么样子的？圣性它就在空中色法。当然是被人家看到自己的时候，他害羞。这个也是他自己讲的，害羞。对不对？虽然是色法，他怎么可能害羞啊？比如说，我们就像是这个杯子害羞，会不会讲？桌子会不会害羞？不会啊，对不对？那奇怪嘛，生性是一个色法，被人家看到自己的时候，他就害羞。害羞的时候，你自己看生性者的眼前，他在空中，空中就解散了，消失了。他消失的时候，你所有的痛苦的根源已经没有了，不见了，所以呢，你就像是一个解脱者。简单来讲，这个他们的说论派的主张，知道吗？他们所修的就是修禅，禅是他们的所修，禅就是一定要达到天眼通。有了天眼通的时候，才可以看到给予自己的痛苦者。你看到他的时候，生性就是虽然设法还是可以害羞。它在空中被那个消失了，消失了之后，你的痛苦根源就不见了，所以你就是已经解脱了。这个说论派的主张，知道吗？虽然我们古代的时候，世尊住世的当时也好，那兰陀大学所有二圣六庄严他们的住世的当时，都有很多的歪道头，到现在为止仍然存在的。比如说印度教，大日天王信仰者。阿比天王、阿比比下天王吧，就信仰者，还有就是那个说论派、遂神派、赤罗派都有，还是有了。这些的印度的大臣，大部分的歪道都是来源，他们的根源都是一个说论派的主张。这个是在月称菩萨在入中论当中讲得很清楚的，他说说论派的主张一开始在印度出现了，那出现了之后，后来赤罗派、遂士派，还有很多的这样的歪道的主张，都是依靠他慢慢渲染开来，各种各样的不同的一个教养，那个宗教就形成了，对不对？那就像是站在他们的立场来讲，看佛教的时候一样的，他们说什么呢？你看，佛教都承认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宣说了，说法者是他，那后来就依靠他而，所以呢，渲染开来，传下来不同的很多的，你看藏传、汉传、南传等等，很多的这样的出来了，这些都是追根究底的话，来源是释迦牟尼佛。所以我印度大部分的外道都是他们的主要的。宗教就是一个说论派的主张。OK，那所以呢，几天菩萨顺便刚才讲的自足自足这样的破除自足的时候，他突然就这个阶段，他破除了说论的主张圣性，就是这个。OK，那讲完了，你们觉得有趣吗？不要有兴趣哦，这是。心里感到啊，奇怪，这样的主张根本不合逻辑，一定要有这个想法，对不对？其实不合乎逻辑嘛，对，OK，那再来我解释这样子比较好的，你看，程许由圣性，对，说论派信仰者，他们完全程许了，圣性，
圣信它本身，我刚才讲的就是这个。那有了圣信，又假立为我，那这个假立为我是他们解脱者，他已经解脱者，他如何解脱？我刚才如前所说的，那他们假立就是他自己捏造出来的一个我，这个捏造出来的解脱者是谁？看到圣性者，他看到了圣性的时候，他完全远离一切的痛苦的根源的时候，自己已经解脱者。所以呢，他们认为这个假立是说他是一个我，就是这个解脱者。OK，皆非刻意思，我将生耳，我将生而生。OK。那再来，这都是非客思想，我将生而生，就是他们根本不会，他们生性也好，他们所假立的我也好，他们根本不会想说我将来产生什么样的什么样，我将来变化什么样的，我根本没有想，就是这个意思。对，我将生而生，就是根本不会想这样的。对，而是徐生者。那个时候，你承许了这样的生者，所以外道说六派，不生则无果。那自己本身是一个没有因数，自己本身是一个不生者，那怎么可能有结果呢？自己不生者的话，绝对不会生产生结果啊。所以呢，自己不生者，所以呢，他就不会产生结果了，就是这个意思。对不对？比如说，我们也可以制造出来啊，对不对？比如说捏造出来，哎，应该是那里有就很神秘的什么什么的，它就会这样的，这个都是说谎嘛，对不对？虚伪的，这不是一个事实的情况。世尊告诉我们的就是，没有世间的开创者，没有万物的创造者。所有天下的万物都是依靠因缘聚合而产生者，不需要任何的造物者，都是因缘和合而生，因缘和合而灭。这个一方面告诉我们说真实的情况就是如此，一方面就是反驳外道的主张。虽然有这个事件，尤其是世尊注释的当时啊，也有很多的外道，他们也不正确的看法很多了，他身边就是。成立了即之中的一个正确的概念，反面就是破除了他人的不正确的道理。这个也是怀抱着一个大悲心去破除他人的看法，这个可差很多啊。比如说，我举例来讲，我们学到了一些的知识，往往超越了一般人。我有就这样的才能，有这样的本事，那我就是用这个知识来。想要欺负人家、虐待人家，这样的说完全是一个魔鬼一样的嘛，对不对？不是一个正常的人。所以呢，刚才我们前面讲的就是这个，世尊就是他达到了这样的境界，充满了这样的一个智慧者，他破除他人、外道也好，任何的众生，这不是说恶意的破除他人的看法。他故意欺负他人，故意就是虐待他人，完全不是。他永远都是怀抱着大悲心，希望他们现在有受苦受难的这样的一个颠倒的看法、不正确的想法，可怜，希望他们就远离这样的一个错误的概念跟错误的想法。所以呢，用这样的方式来破除他们的看法，你看这个不一样吗？那我们自己就是很了不起啊，傲慢啊，才算有点知识，用这个知识来打压别人，这个社会上太多了，看不起别人，瞧不起别人，对不对？所以这个是智慧知识用在就是不好的地方吧，对不对？不是这样子，知识跟智慧就是用在我们就是一定要帮助他人的地方。如果你即便是不能帮助他人，也不要伤害他人。我不愿意伤害别人的，要有这样的一个心态，
对不对？才有你就是智慧，有了智慧才有重用。那如果没有这样的话，你有智慧有什么重用啊？没什么作用，对不对？害人的智慧我们不要的，对，确实不要的。好，那接下来这个解释一下，辰戌酉胜巽，对，胜巽，胜巽就是我刚才前面讲的这个。那生性有就是具足了，他生性为什么让众生痛苦呢？他讲到的这个，他说胃、嗔、暗、经历这三个，藏文的话都没念到什么，对，说六白参许了嗔、暗、经历三个平等，所以他聚合这样的三组具足的时候，那这个也是具有五种的功德。所以呢，才来让众生受苦受难，就是这个。那你看，生性它有具足、嗔、暗、经历三分相等的意思说，这三个平等，谁没有谁轻谁重的一个平等的情况下，它就可以具足了五相，具有五相五个功德。这样的情况下，它让众生受苦，对，就是这个，它有这样的起作用。OK，那接下来，皆自足身外相所摄，谁害等事？你看，所以呢，前面因素这样的具足的时候，他使众生为害，无害就是众生痛苦啊，对不对？等等，这样的就产生了。又于神我，这个神我就是已经解脱者，假立为我。对，他们假立为我，虽然这个佛教徒名扬阿利分别假立跟他们自知当中讲的假立就是这个不一样的概念。这个当中所讲的假立就是捏造出来的意思，捏造出来，颠倒的心捏造出来的一个我，对，就是这样。比如说我们我执捏造出来的一个自信有的我，就是这个也可以说假立为我，对不对？但是名言安立的我分别假立，平常我们佛教都用的，就是这个是不一定是颠倒，对，你认为是它是一个花的时候，这种的认出花来的分别假立为花，就是用这样子，知道吗？这个跟在这当中所提到的假立为我的这个假立的方式不一样的，知道吗？这个假立是用颠倒的分别来捏造出来一个我。就是这个意思。好，那徐能自作受用至尽诸尽，那你看他有能力，就是他们承认了，生性它本身是一个具足，能自主受用诸尽。这个受用诸尽，就是他所有的万法都可以由他来控制，所以呢，他就是受用，就是这个意思。对不对？他有这样的一个能力。那次间非理，那几天讲的，刚才讲的，就这都是废话的，对不对？这个都是没有什么道理的，都是一个漏洞百出，完全没有什么真理的，就是这个意思。OK，为什么呢？那接下来讲理由，因为我。肾气皆非刻意思维而生，你看肾气它被你所主张的肾气也好，对不对？还是就是另外一个神我也好，你所假立的这个神我也好，这些都是，不是一个刻意的去思维让众生痛苦，让众生快乐，根本没有这样子，思维而生。终身的痛苦也是不是这样的思维为先行而生的，就是这个意思。畏念就是类似这样的去念思想，未能自足受用诸境，生起外相，生起外相，这个是一个外道的他们的用法。外相是什么？所有的生者都是称它为外相，所有的生者，依靠因缘所生者。比如说，我们
地、水和众生，反正就是天下所有的万物都是他们称号，就是一个外相。对，那升起外相，对，我将升起，对，外相我将升起，因此之故呢，平等同兔角，这个都是你讲兔角一般的，对不对？兔有没有角？没有啊，那怎么跑啊？兔子头上的没有角，对不对？没有头上的角，但是下面的角应该是有的。开玩笑了，这是兔角，就是啊，故彼等同兔角，就是兔角一般的。你讲兔角多漂亮啊，兔角多长啊，讲了很多话，哎，可以就是这个上面讲了一个诗，加有天数讲起来的话，不知道的人他觉得很好听。应该是什么样的动物啊？好可爱的动物，听起来好好看，对不对？那都是虚话嘛！你所讲的这个所选内容，兔角根本不存在的，对不对？用兔角来刺你肚子，对，痛不痛？一定会痛啊！因为那是不存在，对不对？这个是你看一般人的概念，错误的概念就是这个。不存在的东西怎么可能刺你的肚子就会痛啊？对不对？OK，这个妄想执着上面有一点痛，刺痛，就是类似这样。OK，那接下来无有作用，这些都是圣系也好，神我也好，这个根本没有作用的，什么作用都没有了。原因是什么？我简单举例来讲，几天就是想就是这个，没有什么作用，因为是什么呢？根本不存在啊，对不对？根本不存在的东西，你就是捏造出来。这个捏造出来的这个虚伪的，它根本不是一个作用的，没有什么作用的。原因什么？因为它是不存在之故。简单来讲就是这样的，也可以嘛。对，但是大乘就是他们不会这样子讲的，他们就是只见他们所承许的，他们所讲的道理，以这个道理来破除他的看法，这是最有毅力的。比如说，我举例来讲，没有作用啊，根本不存在的话，他也不承认啊，对不对？他说存在啊，他听不进去了。那最有力的回答是什么？他讲的下面应该有了。你看，几天不是如此，破除他。他说凡儿时那个时候，凡许圣性能生果者，那凡所有的。产生圣性有能产生结果者，皆不合理，都是不合逻辑的，不合理的。那原因是什么呢？他说：“彼不生故。”你看自己本身不生故啊，圣性大，他就是圣性是承认了一个常法，对不对？你看常法又是承许色法，这个是非常矛盾的事情嘛。色法的话，一定是属于是事物无常的。无常绝对不是一个常法嘛，常法跟无常法完全是敌对的，相违的。那你一方面来程序，它是一个恒常性的；一方面来程序，它也就是色法，这两个是矛盾嘛。如果照你的意思去讲的话，那是算就算你程序的常法，那它是常法的话，它没有什么作用啊。就像如虚空一般的，什么作用都没有了。原因是什么？因为是它是常法之故啊。你看，它只是它的承认的内容来破除它，不是说它直接讲说，因为它不存在啊。对，这个是它的一个过去大成就的他们的一个正确的一个概念，就是这样子。好，那彼生。哦，彼不生故，生性它本身是它自己不是生者啊，它自己不生的话，它怎么可能能生自果呢？没有这种能力了，就是这个意思。次有作片，次有作片就是说，自己不生者的话，它绝对不会产生自果，这个是作片的。那一般正常来讲的话，不生者是谁？常法，
除了长发之外没有的。长发自己如何形成的？长发不是依靠音乐而产生着，长发形成不需要依赖音乐，长发永远不会变化的，永远不会灭的，不生不灭嘛。那这样的话，他怎么可能说他能产生自果，什么痛苦？所以呢，这是不可能的。他自己不生的话，他有没有能产生自果的能力？这个是周遍的，就是这个意思。自若不生，你看，如果自己不生的话，则遍无能生其果故。你看，自己不生者的话，他绝对不会产生自果了，没有这种能力的。OK。那接下来，因何善于静，亦非能遮止？那再来继续这个破除它了。他再讲说，因为恒善于静。那另外一个照你的意思去讲，吉祥菩萨说，善于静的意思说，你永远都是诱惑了所有外在的外相，所有的结果，由你来控制所有的。善就是愚善嘛。对不对？善就是你的，反正就是你熟能生熟，就是弄来弄去，就是类似这种概念。由你的生熟，就是去弄来弄去这个万物外相。对，因何善于静？那你这样的就是很善于静的说，你永远不会变化，永远都是操弄你对境嘛，对不对？所有的万物，原因是什么呢？你是长发，什么时候不会操弄？有的时候会操弄，没有这种的阶段。原因什么？永远都是会操弄。原因什么？因为你是长发之故啊，长发就是没有这种的阶段性嘛，对不对？好，那亦非能遮止，这里翻译就是遮止，遮止就是灭，就灭的意思。对，它就是亦非能遮止，就是永远不会灭的。原因是什么？因为是长发之故啊。你产生自果，你受用所有的境上面的受用，那个就是恒常的，永远不会停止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你的长发之故，就是这个意思。好，静亦成许，神我乃是受用寂止。恒常事物，对，则彼因恒持上于静。那你就是这个，这个阶段的，就是他就破除了神我了，神我。如果就是那个，解脱者，他解脱的时候，那我们现在平常讲是不生不灭的境界嘛，对不对？那所以不小心的话，我们就还是这样的，比如说我们平常。听到过的，达到了不生不灭的境界，就是平常讲这样的人很多嘛。但是没有明确的讲的话，可能会就是歪道的，跟歪道一样的。比如说，我跟你们讲一下，不生不灭的境界是什么意思？这一定要搞出来嘛。那口头上讲就是教授，就是算是教授吧，达到不生不灭的境界。什么时候达到不生不灭是什么意思？你所得到的结果是什么样的才叫做不生不灭？没有的，几乎都没有了。我也非常想听，但是找了很多的这个录音，但是没有任何人解释，达到了不生不灭境界才有了，没有解释的。那一模一样，你看神我他的意思说，数论派主张说，你解脱轮回的时候，神我就是变成一个不生不灭了。虽然他不生不灭，但是他有受用所有的万物，这种权利能力存在的。所以呢，吉祥菩萨跟他讲说，那你静亦成许，神我乃是受用寂至恒常事物。对，这样子的话，则彼因何持善于静？对，永远都是你就是受用。对境上面就不会停止了，故亦非能遮止神我受用诸境。那你受用诸对境的
时刻，永远不会停的。原因是什么？因为是常法之故啊。因无不执着，因无不止境，知诸境之时，你完全不会对峙看到万物的对峙，就没有看、没有看、没有受用的这个时刻就没有了。因为它是常法之故，道理就是这个，哼，对不对？那所以，我就是自己想，你们想想看啊，身为独觉阿罗汉的时候，彻底断除烦恼了。那身为独觉阿罗汉，是不是不生不灭？不是嘛？还是我之前，哎，这个不是这字里，啊，无语涅槃跟有语涅槃，你看，那我们中观大部分的中观秩序派、唯识派，他们的主张来讲的话，先达到了一开始脱离轮回的时候，达到了有语涅槃。再去几经涅槃的话，再来投生净土的时候，这个阿罗汉是无语涅槃嘛？那他们还是生啊，还是灭啊？对不对？那是不是他自己想要的，以及解脱他自己的本身不生不灭？那解脱他自己的本身是一个灭谛，是一个常法，它是一个不生不灭，没有错的。你得到了这样的不生不灭境界，是一个解脱的话。那身为独觉，甚至也可以达到不生不灭。原因什么？他们从见道以上就开始得到了灭谛的，所以这个就是一定要分开想想。平常我们很多人讲达到了不生不灭境界，这是什么样子的？就是一定要找找看。对，有些人你们找到的话，告诉我一下，如何去解释？好。好，那接下来就是又，另外一个外道。他说，吠陀失虚，那吠陀是如何去成实？什么成虚的呢？他说，我未由色及何尝是？对，必有彼身诸水害等，彼我若是常，无作如虚空。那吠陀师承许的就是我，我为由色及何尝是？我应该是有了一个，我为有那个色及何尝是？何尝是？你看。他们所承许的我，神我也是，它是一个色层面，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恒常的事物，他承许了这样子。一摩梭利派承许了圣性或者神我，跟他也是，差不多的这样的一个主张，并有彼身诸害、诸水害等，但由他来就水害等等这样的一个，刚才我们讲的这个损害，就是终身病、疾病啊，终身痛苦啊，这些都是叫做一个损害。但那个时候，齐天讲这里讲的就是，彼我若是常，你看直接跟他讲说，如果你所承许的神我是一个常法的话，无作如虚空，你看直接讲，那就是像是虚空一样的，它没有什么作用啊，就如虚空一般嘛，常法嘛。就是直接跟他讲，好，你不要讲这个是水害，是众生的水害，讲了很多很多，这是完全不符合逻辑的。它是你承许常法的话，常法不会作用的，没有作用的，不是起到作用的，它是一个常法之故，就像如虚空一般的，就是这个意思。好，再来，他若彼我是恒常是。显然，应如无为虚空，无有生果作用。你看，它根本没有产生自果的能力作用，就是如虚空一般的。虚空有这样的产生结果作用吗？根本没有嘛。那所以呢，齐天菩萨那个世亲在居舍论当中提到的，我们终生看。地的颜色跟形状为
认为是地，看虚空的界，认为是虚空，类似这样。虚空是眼睛看不到的，知道吗？虚空界可以看到的，他那个事情，他们的哲学逻辑概念真的很强的。古代的古印度的大臣就是他们，他们哲学、物理学，还有就是移民学各方面的非常强，逻辑性非常强。那几天讲的就是，你看，这么多年，由来已久，还是我们就是非常厉害的。他就是说，一般人看到虚空界，以为是虚空，看到是虚，我看到虚空，虚空眼睛看不到，原因什么？逻辑上讲，虚空是一个常法，我们眼睛看不到的，眼睛能看到的东西都是一个色法。虚空界是一个色法，那如何去讲的？所以释经讲说，我们眼睛看到的空中，白天就是亮亮的，晚上暗暗的，这样的一个变化性的一个空中的，你眼视所看到的这个空中的虚空拥有的这个东西，这个叫做一个虚空界。我们一般人看到眼睛看到这个时候，我看到虚空。虚空根本眼睛看不到的，就是这个意思。那你看，我们看到地的颜色的时候，我看到地嘛？对，地本身是一个坚实性，就是一个地的本质。对，地应该是说，大中所造，它是一个领事，那个生事领事，所领受者。对，不是说眼视所看到的。当然是我们世间的供许，就是看到地颜色形状就可以算是一个看到地，哎，这个是一个世界的供许，就是供许，就是这个意思，也是我们学到了中观的义理的时候，也是世界的供许是非常重要的。很厉害的就是龙树跟月彻他们讲了，所以中观的道理的时候，他们根本不会破除世界的供许。正确的世界的供需了，所以不正确、正确的，就是苏联派所主张的一类似如此的话，肯定会破除啊，这是对你没有什么好处的。很多的世间的供需，就是还是对世间有帮助的，所以不需要破除的。所以他们也就是，那我们这个里面没有，如中论就第六品里面讲得很细。那接下来，若曰，字体虽是常法，然遇因缘，便能生果。那又是那个废话吧，对不对？他说，虽然是常法，但是因缘具足的话，它也会产生自果啊，对不对？这个，当下我想起一个笑话来，这时候跟大家讲一下。以前我们家乡一个人去那个买了一个牦牛，对，牦牛。那他虽然是有一点就是头脑不太好的一个人，去买牦牛，应该是网上嘛，没有讲清楚。他扭了一买了一头牛带回来说，天亮的时候看起来都是公牛，不是牦牛。那人家跟他讲说：“哎呦，你干什么？这个，你想要挤奶啊？所以喝牛奶，为什么买公牛啊？”他说：“啊，那就是已经买了，公牛也是可以挤奶吧？既然已经买了，还是公牛也可以挤奶吧？类似这样一模一样。你看他说，我刚才突然就想起这个话来，原因什么？这两个一模一样的，不合乎逻辑，就是这个。”非常非常糟糕的想法，公牛不可能进来吧，对不对？那长发怎么可能因缘具足呢？话太离谱了。你看他说，字体虽是长发，字体就是他自己本身是一个圣我也好，还有就是圣性也好，神我也好，他本身是一个长发没有错的，但是他偶尔因缘具足的话，他也产生自果。
他一直受那个，就是一直没办法，就是站不住脚的时候，他各种各样的拿出来就招，各种各样的招来就是回答嘛，就是这个字体虽是长法，然因而欲因缘能便能胜果，你看。那几天又就是破除他的看法，他再来就是说，纵欲于众缘，对，于无便何用？他几天讲的，纵就是纵然，还有纵是纵然吧，对，就算是就是你所说的，他就是遇到了其他的因缘具足，啊，于。但是没有用了，于无变何用？他自己本身不会变啊，有什么可用呢？他遇到其他的因缘也没有用了，他就自己没有变化啊，就是这个意思。好，坐时亦如前，他的坐时，对，坐时亦如前，就是你不管是讲什么事情。他的作意也好，所做的能力也好，这个都是我前面讲的，就是不超越了。我如前所说的，除了这个之外，没有其他的。你不管讲什么东西都一样的，做事一如前，就是这个意思。那只做有何用？对。OK。那接下来，哎，时间到了。那好了，今天我们讲到这里。今天跟外道都一直打架，我也非常辛苦。